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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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弥陀佛，我们家都记住师伯那是谁啊？不知道。怎么不知道？师伯那是谁啊？南海观音啊。真的哦。师伯有我有时候，师伯我有时候分不清楚他是谁，他就啪就来了。啊，因为你也跟观音这条灭相当的密切。你要把这些观音的这些方式搞清楚，要自在一点。你要修到更自在，你会更上你的一层。感恩。有时候接到一些信息，该讲我们再讲，不该讲有一些东西我们就不要讲。有些秘密不能讲。因为你不是你，就是有就是这样。有时候就是盖住，我知道，了解。要了解这些上苍给出来的信息，对，什么是可以讲，什么是不可以讲，我们要分辨清楚。因为观音的意义是让你知道，对。可是有一些人不信，你讲也是没意义，对，反而会造成你自己会自乱，对。因为别人不信，对，因为对不到，对，接不上，所以说你讲什么意义他搞不清楚，对对对，搞不清楚，顶多会反弹，就像磁铁会反弹，反弹走，对，反弹会伤到你自己，会伤到我自己，对，因为意义你讲出来，能够泄露一些东西，我知道，所以你要自在一点，而该讲就讲，不该讲我们不要讲，所以说你看我有时候就是。该讲我会讲，不该讲我一定不会讲。谁到我也知道，可是我不会讲，就是比较自在。知道。因为师伯，对不起，因为怎么样？我今天看到师伯很高兴。他因为一些事情，我全部都做完成。我现在等着收成。我等着什么修行啊？收成。哦。一年度的收成。现在就是我收成的时候，一年度的打拼到这个时间，我就是收成时间。我的成果、我的果位还是我的品位，都是在这边定。所以我完成，我一定我的成果一定有，我的福报一定有。因为我度的是众生。对，还有这一些三经，为什么是这一些世界大战，这一些三经，万灵祖先，孝就是祖先，我们的祖先就是孝，百孝为先，对，就是我们祖先一定要先，再来再说我们度别，所以修行里面的就是这一些祖先。一定要先把它处理好，好处理好，就是说，为什么有上中下？修行一样，也有上中下，祖先也是一样，一定会分出上中下。不是说一次两次，这样就 OK 了。第一，你的灵子。有没有到那边？第二，书文有没有到那边？第三，主事者有没有到那边？三个要集合完成，才有成果。就像我们炒菜，炒到一半会没有炒好的话，有完成，有在做，可是没有完成。炒完好吃不好吃，也是在这边。Nice.
不好吃也不完整。嗯，对，嗯，对不对？我们有在做，每一个人都是一样，每一个人都在做，可是做完成不完成。啊，第一个，这一些，啊，度化这一些重点，你一定要有这一些度的力，招的力。你本身要懂得这一些方式才会完成。仪式也是一样，每个步骤一定都要完成，整个过程这个可以仪式才是完成。不是说哦，唱一唱啊，讲一讲就 OK 了，哪有那么好啊，这样不用我们的了。对，我讲这句话，你们用心去体会。对，了解。啊，假如你们唱唱啊，讲一讲就不可的话，不用我们在那边做这些事情，无形就可以了，不用你唱，它就有声音了。对。这是什么意义？还是要脚踏实地去做。对。要有那些东西出来。书文有分很多种，啊，中式书文，啊，你写的书文谁看得懂？人也要让他信。为什么是人道？天地人，为什么是人在主？无长。他人你就不知道，你写那个谁看得懂？好。这是给无形看，可是有些人看不懂，看不懂是不是有缺失？对，你说对，我说不对的，是不是？为什么要改变？这叫上层，人也看得到，无形我们也知道，因为我秉什么，大家都知道，照这书文下去秉，一定知道。每个人都知道。人也知道，无形也知道，对不对？意义也是一样啊，它是完成。啊，我们做这一些事情，是不是度化人生？人知道，就是人就会心服口服，这是人生，就是人道，不是无形的，对不对？这叫人盘的意义。为什么是天盘、地盘、人盘、人盘？每一个盘都要公认的东西，这才是完满圆满的东西。不是只有天盘、地盘知道，里面人都不知道。意思很好，可是我们要很完整，知道？对啊。可是东西你要写出来，谁不知道？大家都知道。我们每一个灵都是要登上瑶池金母的九层，品味。感恩师伯，师伯讲到瑶池金母，这个灵就下来回答，没办法挡啊，直接下来啊。啊，这些意义，我一定都知道，只是说还没把这些东西显耀出来。讲出来，因为我还没完成上盘的东西，下盘、上盘，我还两年的时间完才要出去弘扬，弘扬这些意义。因为要完成这些万灵就会助我完成这些东西，就我一步一步的去把它完成它的一些事情。所以我领到代天行安特经的意义。就是要巡查这些宫西各宫寺庙的行为、做法、利益，啊，讲话出来，让自己去修，自己去做，啊，做好我们就住，做不好我们就说，对，我们命就把它带走，啊，不行为不正，我就是。
我这是外面讲一讲就把它刻上，对，也不用告诉人，对，不用，都不用，对，我的也有这种的使命，啊，就是我有带到啊金块至尊玉皇大天尊，代天金案特金，代天尊的使的使命，啊，巡查这一些供寺庙的行为干事者，啊，不好，啊，他做不出来。哦，他有心要做，可是我要住，我要秉昌上昌，哦，度化这些的，这些东西来住，住他让他完成。哦，因为有一些不懂，就是我们要把它讲给他懂，就是这些你要来住，这些万灵，这些仙佛一定要来住他，让他完成这一些使命，因为他有心。我就会吃啊，啊，一边吃一边这样子啊，对不对？吃吃不用客气，哦，来这边就是很自在。大厨师一盘非常的好菜，哦，因为哦不一定说哦啊这样那个不行，这个是韩国的菜，因为在凉就冰，食物有我们有吃才有力量去做这些更多的事。请吴老师过来吃，哎，请吃。所以说，我们把这些事情我完成。啊，职责自己的职责把它写下出来，啊，你们会唱，有时候就是要把这一些人揪出来，意义就在这边。可是你们不要怕，啊，把它揪出来再说，遇到问题再来说，没有没有问题解决不了的事，一定有。啊，再来就是他行为，他的做法，怕你就是在等着。等到他苦的时候，他就不怕了啦。嗯，对。我讲这句话有意义哦。嗯。啊，不苦他就不怕了。对啊，不要那么客气啦。这一大锅没有可以吃的，断粮断食，他就怕。他都不做，协作的，有可能吗？协作的，协作的。哎呦，给你当我白老师。那灵山修持的人呐，心里都明白，他说做不出来，放下身段，能够做得出来的不容易。哎，所以有时候心里明明知道啊，哦，知道，哎，还有这个面子，还有这个道场的这个哎利益，哎，您这句话说对了，道场的利益，哎，有的时候明明知道这个高人在此，啊，高人在此，师伯在那边，但是有的时候还有这个主客之分，所以有时候就没办法请意，所以很为难了。现在修行的人很多，就是能够把这个身段放下来谦卑的人不容易，所以今天看呢，大师啊今天这么样的笑嘻嘻，然后这个厨房我亲自去看了，还真学了几招啊。第一个这个爆炒这个姜，哦，不简单，你不要看这个姜啊，哦，炒很久，哎，炒到很久，而且是黑麻油，哦，恐怕一两瓶麻油放下去，我也不懂那叫什么，就是慢慢的哈，哦，炸哈，啊，哦，把那个味做出来，素食做的这么香甜可口，而且这个菜我又学到一招，我们在家里切菜是切块，对不对？它是整个放下去，好，哦，那个看起来就是比较什么气派大方，而且它的原味也没有跑掉，营养素也没跑掉，所以这里面很多都是爱心的，爱心添的我们的吃的上面，所以很感谢来到这里打搅，不用那么客气，因为地母它的意义就是只有这个心，嗯，把我们的心献耀出来，做出来，把这些意义，把这些事情完成，这一些使命，就是要你们的心而已的，其他没有要你们什么。难道他钱给你拿去吗？水果给你拿去也没有，都是你们在下你的事。啊，所以只是要你们的心做出来这些意义。所以说，地母只要求我们的心，把这些意义啊
完成做出这个一些意义出来，让大家都了解我们的心，归回孝心，这是孝，好，这才能说完成这一些使命，好，这些万灵也好，好，这一些祖先也好，只要我们有这一些心，我们的行为上，我们的职责上，完把它搞清楚，一定能完成。可是再来就是，啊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每一个人担任的职务，每一个人都不一样，不是一个人只能一个人顶天立地，不可能，是大家每一个单位来完成这一些使命，不是一个人完成的，是要大家每一个单位集合这一些意义，完成这一些使命，才能力量也好，金钱也好，能力也好，都才有足够这些的力量。好，一年度只有几天，对不起，一年度只有七月、九月这两个月在完成这一些东西，其他时间就是我们自修自练，好，啊，再把这些灵归位的时间。十月为什么是地母的圣诞辰？因为九月完成，他就是要庆祝完成这一些东西，就是十月十五地母这一些功夫。因为我们一年度的做完了，就是塔完下缘的一些定位，谁有做，谁没做，谁有完成，谁没完成。在这边点燃，十月十五，好玩，谁关在顶这谁谁。好，啊，再来就点十月十八。真不简单，所以我刚刚看到你写的那个书文呐，由衷的感恩呐，真的由衷的感恩，谢谢，谢谢。他说不忍心，而且又一个师傅也讲，他在路上你看了一个车祸发生了。你也会不忍心把这个人抱起来，或者这个人救。当然，在这个救的时候，你可能会波及到一点刑事官司，可能你就会波及到了。所以这个中间就是这个问题。啊，对啊，那，这一些意义是不是你的东西不到那边，你才又要扛嘛？是不是？哦，你的指令有到那边，你干嘛要扛？你有这些指令到那边的话，你可以度化，你为什么要扛得到？所以你这个想法啊，跟我当年有点类同。我就跟我这个师傅说，你加强宣化，好，加强宣化。结果我师傅也觉得加强宣化，可是呢，没人听。走一要讲道的时候都跑掉了，躁，不能够安稳。你看我在你这里几个小时下来哈，你没发现我都是坐这个底子坐三分之一，虽然是我很累，我的腰痛啊什么的，他还在扶的哈。我坐了三天三夜跑，可是呢，我还是要逼逼弓逼紧的，啊，这个裤子呢虽然很紧，弯起来就不能像你那么舒服，可是我还是要逼弓逼紧的尊敬，这就是一个尊敬，而且就佩服你。可是呢，我当年看到那些人呢，他就没有这个心得，他就在那玩啊，啊，讲话呀，动啊，没有那个心定下来修。所以呢，眼看着这些高明的大师啊，没有这个护法护持，就是他自己有一些东西没有搞清楚。他也不是没搞清楚，我也问过他，搞清楚了，没有得力的护法。没有，你有搞清楚，一切听令。嗯，就是他没有这些令导把他搞出来，也不是，他只是了解这些意义。不是，是什么人呐？难度。人难度，啊，你就是约定，为什么人会难度？难度以后啊，要求各方各。你刚刚说一句话，我倒非常的佩服，要各个人担这个普度众生的担子。好，啊，就是说我今天看到我师父不忍心，好，啊，我自己也要帮我师父去讲讲，弘法一下，因为师父在前面拼命做嘛，那徒儿就在下面享受嘛，在那嗑瓜子，所以到后来我就跟人家讲，
这个就是供一个吃的就好，喝个杯开水就好了，不要那么多吃，因为一看到吃啊，就在猛吃猛喝猛，就是道场变成他们一个享受的地方，这就不好，所以一股清流要出来，在这个道场就是喝杯茶啊，而师父呢有时候很了不起，很慈悲，拼命在沏茶，拼命在那忙，所以呢后来我就看到现在都已经改进了，连总统都喝瓶子的白开水了，杯茶了，杯水了，啊，都要这样子，这样这个门前清啊，就不会贪图那个香的茶，还要闻一闻。我有时看他们的闻茶的那个味道，真是贪婪呐、啊，而且很馋相，啊，就不需要这样子修道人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嘴巴就应该进这个口，就应该六根清净。哎，我们修行又是要随缘，嗯，哦，要自在，是随缘，嗯。有什么？那是你们慈悲啊，你们慈悲啊。但是我们众生呢，也要体谅你的师父的慈悲。像您好福气，我真正感到您好福气。为什么呢？您坐在那里，好，哎，不用动。你看后面就菜也上来了，饭面也上来了，都非常好福气。啊，你看这是我们的教化，你要教化人叫心服口服。你的心，你要把它教化。你是福大，你是福大。我说老实话，你是福大，你可以教化。有的人呢、啊，不听你教化。啊，你没有让他实验一些事情，他会服你的心吗？啊，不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在服哈。我现在发现道场啊，还是有些人不知道怎么护持，所以有的时候讲这个护持，不是说我领导人让他服。啊，不是领导人让他服，要各个棋子来做，就像护法一样，各个都要当众生的护法，当众生的护法，不是说当啊我师父我多么了不起，当我护法，不是，是当众生的护法，护持众生，就像刚刚做这个菜呀、意义一样，要护持众生，意义就是一样，所以、就是每一个人担任的职责，就是你会做什么，你去做什么。把你的事情啊来维持这个一些道场，把它做给它大家更圆满。不过说实在的，你是这样看的哈、我是看过很多师父啊，很辛苦，真的是苦修，苦修就是一些事情，你要解呢，不要把它全部解开，你拖能走多远，你的力量可以拖到100斤。你可以走多远、就是、你把它解开的话、你不用拖轻轻松松的一个人去走，你要走多远就可以走多远，这句话里面的意义，这倒是对的。 你不要帮他背啊，不是帮他自己去啊，不用去帮什么帮人背啊，难道我肚子中间不是背吗？也是背啊。啊，对啊，啊为什么我不用背？意义就在这边啊。没有，为什么我度这些三军世界大战呢？不是一般的三军而已，一般讲是这三军呢，他没有讲到世界大战，第一次世界大战，第二次世界大战，谁敢讲这句话？没有，我为什么不用背？你说呢？我为什么我会轻轻松松抽烟泡茶不用背？还可以一切顺，很顺畅。那为什么？你讲，你为什么？教一下。你这个为什么不背？对呀、我为什么？你看我，你今年多大岁数啊？啊，你看我今年。我今年看，我这边的那个、54年制。54年制。53年制。53年。啊？53年。这么小才大我10岁。差我20多岁。53年大他20，大他11岁，大我10岁。53年次、啊、你看我大你10岁，我已经有这种成就。53年大我，小我20多岁，小我20多岁。我那时候让你的时间，我已经正在休息了。我还年轻，所以这个年龄不能比。你看，所以说，我你的时间，我已经把在讲这个研究这个哈，他这个都是你看这个奇令啊，菩萨呀，他一切都等于说交给神在办，而且，但是这个。
单不单业，一个大修持的人，他一定会单。你们叫他看书啊，也知道，他慈悲嘛。我说单不单业，大修持，你单了50公里，我可能会比你单多一点。有能力就单，这是大修持一定会单的。但是他的心不一样的话，他全部交给神，交给神是可以。当你福报在的时候，你是可以交给神。等等，你现在才差20多岁，然后你身体不好，他马上降下来。不见得，他这个法教教歪了，而且说又抽烟又喝酒，还以这个来以这个为荣，菩萨呀，就辛苦了。其实你在正正，你仔细看，朱一烟这个模样，他一直笑，笑容可掬，你没发现这个问题？有感啊，所以今天他就一直笑，他不像美国人哭，有没有？他就高兴，他这个神节知道，那上不上节，日月上不上，你没看到？要做明白的人，哎，做明白的人，他的他的大神一直笑，他只他忍不住，但是他还修不到那个人的功夫，还没有到，好，可惜。来，收下，从这里学一学，你看怎么样？这个东西，就是他会用这些来正色色。是，好，折射人心。像我们这里讲完，讲的也是脸都红红的、烫烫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有的时候也不是说，也看这个等于是肉体嘛，磨损嘛。所以有时候要疼惜人家辛苦，不能批评啊。你看很多，你看像很多大师都生病了，累坏了，慈悲心肠，请菩萨开悟他吧，请菩萨开悟他，不要讲错话，不要讲错话。开张，好可爱哦！我说感恩他们这两个人能够放下身段来。做真正的演化显化，真的很感恩。尤其他，一个出家师父不容易，一般出家师父都非常的尊贵的，而他这个出家师父占佛道两界的这样子，这是不容易的。他不容易，他真正是舍下身段来学习，哎，所以一定要祝福你长寿，大帮助。母娘上我还不能带眼镜，不要带，我绝对不能把他带。母娘前几天才要来把带文去吃的，那是考试，真的，那是考试，考个死官。看你，我真的是真的嘞，放下，别拉哎，那不是真的来跟他拉走了，不是，那是吓你，那是吓你，让你赶快加油，因为再给你一个生命，那个生命是慧命，慧命的生命，十年了，就是你的俗尘的生命，你要该渐慢慢的减少了。要发挥了，换句话说大放异彩了，对，要成走上慧命的时候，要不然的话那个生命就被又拉下去了，就是在做轮回，搞轮回。像净空法师说，你们就是不修，修了就搞轮回好了，就这个意思。所以那就是给他等于说时间到了，要转锐点，对，要转锐站，转慧点，还转慧点了，所以他那个不会那么快死的。你可能还会死在我后面。我呀，就是需要这些人才。你这是人才，你这是难得的人才。你看刚刚我跟他两个人讲了一下，点他了。他说不单业，不可能。你想想看，这么多的神灵帮你做那么多的事，你都往神灵身上推吗？不可能吧？我们本身也要担呐，我们也要担。因为你出个车祸，你看到他们躺在那里，你要去抱他一下，起来去救他一下。你这个无形中说不定会涉嫌到这个法律问题，或者你自己抱一下，像你这个抱一下，你也会沾染。因为你有慈悲心，很简单，他会找你一个帮忙。像刚刚来，虽然是你的钥匙没有拿出来，伤了我了，但是他还是想占你一点便宜。你看他要的那个可怜相，刚刚你们看到那个样子，像好可怜的。你当你看着他那个可怜的动作，你忍心不帮他吗？对对对，所以因为我也是一瞬间一刹那就担上去。对，你说你再怎么做的，他的意思说要做得好不一定，做得再完美，一瞬间的慈悲心，像观世音大慈大悲，大了一点，
整个下去了。你只有意念一转换，意念一转换就下去了。那你说我不转，我不大慈大悲，那不大慈大悲关系也不用累世历红尘了。那遥知净土也不来了。那个当下就是没有人理他，我一看到我前去我就把他抱起来，我也不认识他，我就把他抱起来。这叫什么？这叫佛界，一直跟着我。佛界，他知道我戒的悲啊，佛戒。你知道吗？佛界的，你说你要做啊，你要做那个罗汉，你当然不理了。你还你要修的菩萨，你就理呀，对不对？你修的佛的时候，你更理，但是理的时候受了苦也不觉得苦。对，顶祸甘若饴，顶祸甘若饴。好，正确，谢谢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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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慈悲，真的谢谢呀。积积小因常福。哎呦，你扭地了，怎么要讲了，要唱歌了，要唱了，好，再往上。观地母，哦，你看这个神明，这个神明啊，对我，亲自天堂来下凡尘啊，度尽莲儿啊。上母娘，你下凡尘，龙儿凤你心啊欢喜呀，心欢喜，心欢喜呀，龙儿凤你心欢喜呀。我母娘你玉体安康，叫小佩来看，玉体安康，玉体。安康，我娘你龙体凤体来安康，凤儿凤儿，我们来观。要的，这些孩子真好啊，帮我忙，凤儿来帮，两个人来帮忙。龙儿、凤儿都要帮忙。你摸摸我的脸，烫不烫？烫，烫不烫？烫。我看到你们，我都这样喜欢。哦，这给宝物哦。啊啊，来了。我要摸，我要摸。啊，你摸摸，摸摸，你看烫不烫？哇，好烫。好烫啊！啊，所以。啊，好。高兴的你唱，来唱。啊，牛高鸡哎呀，仙佛来了！现在仙佛想来，对，仙佛你替我，我知道啊，你在我要，现在他啊啊，现在替我来讲我的心声，你替我，现在他刚刚说那么多仙佛来讲这个心声，但是他现他现在替我的来讲我的心声，讲我替我讲话，哎，对，来，我叫转他。观定，我下母娘，落花凝。向三碗，向中碗，向地碗。吹吹来，吹吹来，吹容易，红里呀，亮里呀。我的元神呐、啊，降下来，我的元神降来，降到这里。母亲啊，我的难怪这个腰总是那么痛。你看他的手，来照，他好有，难怪母亲腰是这样，那个腰就这么痛，这样发炎了。
里呀，溜溜风沙里，我的风沙里，风沙里。嘿，你要做他的肉体呀、啊，你要帮我。为什么我这个灵，我这个灵，我是灵呀，婆娘言言明白话文。讲会哎、欸，对，你怎么知道我要讲白话文了？傻四 K， 讲白话文了，手好多黑卡呀呀，要讲白话文。现在我下令天下都要讲白话文了，因为这个国家要这个讲华语，讲华语。为何因那母亲下药地，要落来车辆红泥，天下三甲不难连连起。我害你奔波四方不再回，寒山独木神灵机，好风大雨沙里，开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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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去冷大雪寒里，蒙蒙蒙蒙蒙嘛蒙啊雪里，好爽，好爽！好，我讲给，我讲给你听，我讲给，好爽，好爽，好爽！我在，我讲给你，哎，回来，我讲给你听，你就懂得了啊！因为我是真灵正驾，真灵正驾，你的。这个灵体就是说那个天上灵体已经跟我合一了，已经跟我合一了，可是我不能够讲台语。为什么不能讲台语？要世界型，要走世界型，世界大同，世界大同，让华语为中华民国争光，是华语要走，因为走大陆14亿人口，还有东南亚的华人，要他们都听得懂，都要讲听得懂。哎，假如我有台语的话，他们又排斥我，所以他们要讲国语发音，国语发音。那然后用国语发音，我就是不讲台语，也不能听台语的时候，他知道这个是正灵正驾，这不是灵驾。假如是灵驾，他会讲天语，会讲各种语言，会做各种动作，那就不是你了，你就是佛。我要在人间给你们正道，你对哟，你就是佛，你就是天上的下凡尘。但是你下凡尘呢，带我妈妈，带我妈妈，所以你就会有代言的时候。可是妈妈就像总统一样的，人家非洲人来见，谁来见，他都是讲一个语言，对，然后他没有灵驾，对，那然后那个高人一看。这个没有灵驾的，是真灵正驾，就是代表你修的。那现在来，你们为什么会有这个灵驾，而我没有？就是因为你们要帮我带，因为像传话，像比如说我到了一个地方，人家不承认我，可是人家承认你啊，对不对？人家肯定你啊，然后他们瞧不起我这个肉身，他拜的是神，啊，你就是神，你懂吗？那我来就暗中给你们力量，知道。暗中给你啊！我不要，我不要佛光，暗中佛光，暗中我不要出面，因为我出面找不到真人。好比说我今天很功夫很高，那个人会欺负我。为什么说我今天跟你是学功夫的？我根本不是看得起你。啊，我就这个样子，这个样子。他想，哎呦，就像你一样的，怎么？哎呀，天上妈咪来了，天上妈咪是你修的高，不是我修的高，是你修的高，是你修的高。你怎么看得到33重天的妈咪？是你是这样叫的，进得了真功夫的。那你真功夫，那你真功夫，那我就要，这个是我的门牌，这是我奉命。那他今天哭的那个样子，你看我多心疼。哎呀，这个孩子真的是我天庭的，孩子不是骗我的，他就不是骗我的。假如我今天会灵驾，他就跟我会灵，我找不到真佛子。对了，你猜中了，今天就是真的，懂了吧？包包蛋，真的面包。你看我的脸烫不烫？对，妈妈的脸烫不烫？你呢？妈妈脸烫不烫？烫不烫？烫不烫？哦，真的真的，好多，真的真的是真的烫。妈妈那个很烫，告诉你啊，我讲一句话给你听好不好？跟你讲，我们偷偷的讲啊。对呀。其实我也不用偷偷的讲，因为哈，每当乖，我在受委屈的时候，因为我无处诉，
我会在床上哭，有时候在仙婆面前哭，哭一哭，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就会有一个这样子，就像他这样子，那个带这样子的金冠，就是第二柱这个这样金冠，他会来我这边，他会拍一拍，他会拍一拍。你看我现在发光，要乖乖的，对，像我，像我这现在发一拍，发光，卖外拍，我就没有怨他。你看你的脸红红的，你看。嫩嫩的，你也是，我也嫩嫩的，对，大家都嫩嫩的，大家也是嫩嫩的，很嫩的，所以我快七十岁了啊，这么多了，哎，快七十岁了，还年轻呢，啊，你想，人生七十再开始，对呀，你想我要不要靠你们了？我走不动了，你们就这样子好。你这样子可以，你可是你心里知啊，因为你心里知。那天你见我的时候，我也没有讲话；他见我的时候，我没有讲一句话，他就高兴的跳蹦跳蹦。第一次啊！我告诉你，知道我跳的怎么？你跳动一直跳动，你电话拿给他给我，我没有见到他，我那灵就知道，他哭到我没有见到你，有听到电话我就在哭了。你看，而且我动你不是一个呀，我连财神爷一起哦，有三界哦，那里面的仙全部仙佛哟。你想，你一个顶百万个，他也是一个顶百万个，我赚得多。现在我的成绩单啊，天界的成绩单很好，地界的成绩单好，就是人界的，因为人界像那个骄傲渡不起来了。懂？要慢慢的，要你来渡。要你来渡我到那法，这不是我了，这不是我了，因为真的真的，因为你渡自己，我渡像东东，他就是他就等他等你们来慢慢慢磨磨，他就我等着佩服你们以后再说，他不要见我，他见不着。三重天的，对，你要带，你也要带，你是算话佛道的。哎，可是你当初因为有时候方不方便，等你方便，大大的结缘，力量很大。哎，我知道你很小，很多很多收不上来的担子。那我们应该可以告假。好，我们也告假。你时间不要陪，你们来渡啊。交给你，他是唱这个，瑶池金母下凡人这样唱。哎，他说，哦，因为他说他是现在唱的唱的又不一样哦，对，别讲，现在下来他又不一样哦，带他一边去，母娘啊，现在唱的音又不一样，又不一样了，是不一样。啊，他是什么？四六七字的，哦，七字，七字的，他是唱那个天上那个仙佛下来的音哦，七仙女下来的音哦，哦，七仙女现在音不一样了哈，啊，来再唱一次，瑶池金母。下凡尘，这个好。身机真容度世人，为雅德普传曾看他名叫人生早排心，苦苦人三不逢来，同属汉中见堂街，遥知老母下凡意，要命归盼快展开，要命归盼未见长，却叫主子乃启程，托孤金翠人间中，前囊后退去渺茫，要是圈子啊泪盈盈，明早修辞来托凡尘，归复见天早日月，盼转大道化迷人，要回三七北龙华，明修道果早还家，皈依无极来圆圆呐，盘莲菩提忏垂下，要成渺渺道无边，明断今生万大千。
归位只有亲记得，盼秀玉露真金钱，腰身琥珀无尽踪，名字登奏干归帆，归赴龙华。神怀盘中庙的西推向，摇着波浪海天昏，明知流心无限轮，桂花仙土为大道，盼出关是真空。哎呀，这个太好听了，有没有发现？有。这个还好唱呢。对。这个人人都可以唱哎。对。哎呀，没办法，他就这样子、啊。这个唱的太好了，母娘，他就这样子、啊。哎呦，他唱的好有。感情完了，照一照这个神坛，母娘这些仙佛都在听、啊、听的，这个仙佛都在听哦。然后看到外面那个旗子，这是它都在摇，它都在摇，旗子在飘摇呢、啊。你再看，因为传音出去了，啊、传音出去了，唱出去了。哎呀，你这是什么神明给你来指示的？你讲，你怎么会唱这？直接下来的，哎，四月过来听啊。他这个直接下来的音律，哎，这个下来的这个记这个调记得很漂亮，记得很漂亮。哎还有他这个紫竹观音，好，紫竹观音，他也是因缘跟我很深啊，因为我是紫竹观音旁边的哦，也是紫竹观音旁边的，为什么呢？母娘，请听了哦，请听了，再来。紫竹观音谁人知？大风翔飞寒佛祖，龙女微笑展身姿，金童参拜受何时？叫他妈莲花心转心，白沙皮身金花身，与贫穷水的妈凡尘，柳枝下垂妈独灵儿，记载真心无也有，道本自然随缘持，樱花天使照亮机，不怀慈悲面道儿，此言哪、啊、往儿成真心，方便众邻尽真经，西台道场是天意。这个都有磁场，怎么这么好啊？唱作俱佳，我要再点一个歌。他怎么这么厉害？哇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你、这个新的我看看，哎呦，怎么这么好？这个太长了，这个你看看，礼赞、啊，母仪传天下妙经，能不能唱出来？看这个，这个啊，你看这个长歌，这个这么长，这样横着念。这样子横的，这样横的啊，不是直的，不是直的，成横的。你看，它这里横的，尊亲慈母这样子。好、哦，尊亲慈母，它是这样横的。这一句
对呀、啊，正确啊，哎，一句一句这样子。对，手我看了没有错，是这样子啊，哎、是这样子。对对对，哦、手，哦哟，又开始了。手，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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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手，手。嗯，哎呦，嗯，尊重大道就天涯。清楚使命就炼钢，痴心早应归道盘，母仪天下，元气强，莲花盛开窑门站，远地啊无限吃喝香，普化有缘传妙法，独仙公修玄道将，一力同大木德坛，灵活万千娘光芒，八百尊金幻子女，威望神话芬芳，龙虎会幕真感应，凤凰见娘修吉祥，回风起势势力战，使者传法马炼金刚，展开公益结善缘，现出法身门主当，身扎银针团圆之七人七事啊，队伍长，鞠躬尽身快乐多，四俗超越家慈航，就在水林法宝有苦海忙碌，船舰闯风雨同舟，是子孙云台见日明云香，聚合三角红紫心，汇合慈母仰慕长，法喜匆忙过水饺，欲则万年积余光，铺满平心开人脉，施舍舍施展财光，福慧双修圆融道，如为感恩同连相，收心养身在意，收心养身包天根，西方高人啊堂主他来堂主他，哎呦，真的好哎，真的是堂主堂哎，真的真的喜访，高兴的访高人呐、啊！哎呀，哇，对，哇，怎么唱的这么好听哎？
哎呀，那个唱的那个中文那么好听哎，哇！真的，这真的是母娘这个降下来的，真的是哦，这个真的是啊，你看看这个，我就简单的来叫你唱，这个是简单，这个母仪缓儿，这个简单，是不是？这个重新编赵老师的那个曲子，改换。看，要不然你到我家去，灵感是不是更强？还是在这边强？你看你灵感去哪边？去我家可以，都可以啊。我有正心正念，它都会降下。哦，那你今天就唱吧，因为机缘难得。对，再点一首，请他这一首，假如说唱得好听，我们选这个歌了，因为现在这个歌，我觉得你唱得好。这个给你拿，这个对，有没有？好，有的，这个哎，这一段好。看看，就请仙佛来指示。哎呀，仙佛今天调整歌词哎。对。哎呀，歌曲哎。嗯、哎呀，仙佛。要少。要少，哎呀，萨卡达林的可能够。他前面这个是我的名字啊，行故，我姓行，行故万名。这个行尊经三个字是我的名字。对。所以我这个是。嗯。啊，卡那玛达卡摩多好卡呀，萨卡达卡那要说过，新古万民龙华山呐，尊贵市民凤凰传，清流之士林王仙，母德风范观众造。一台香河自由山，唤醒龙虎再提升，而能见证新道盘，领土培训妙如来，三明水秀法宝天，修缘团队开枝山。此子不到临童年，此行九古造金银，悲天令人羡能叹，喜悦无比那才苦，舍得是清白，莲波丰富美兰菊，云地无限花香绽，普门品行气飘扬，普渡人目心佛参，阿弥陀佛。哎呀，哎，真的是天音哎，而且句子配得好美，好美，刚好，刚好，哇，阿布公。家啊，怎么讲？阿母，母亲，母亲慈悲。嗯，他说刚才有一句这里的哦，他叫我要唱给母亲听啊、哦。这个瑶池，这个很长哎，母娘，这个很长哎，这个很长。嘿，他说哦，这个地方要改一个字，他这里是我看看，九九现真呐、啊。来啊，来，不要改了，改过来了。来出巡，我这里改过来了哦。来出巡，因为刚好九九来了。因为我刚才我就看到这个，本来要先唱这个，阿布说要唱那个，因为这个太长，我不好意思。不会啊，因为母娘到此啊，母娘到此啊，这个小孩跪了，你这样子，啊小那个谁啊那个什么小苗帮他试，把小苗换手，小苗他一直在试，他都没有上镜头，小苗来试，来，你换手，赶快换，来，你看看，哎呀，赶快，哎呀，真的是母娘高兴了。瑶池母娘普渡龙凤经，来思玉跪在这边，来思玉跪这边，跪的小思玉跪的，小思玉跪的好可爱呀、啊！哎呦，这真是我都不好意思点那么多歌，他高兴的唱，高兴的母娘要唱这个，这叫做瑶池母娘普渡龙凤经，他大唱起来了。瑶池啊，母娘啊，妙法身，九九现真，来出巡，普渡缘人归天盘。
救苦救难真乾坤，金木为何要下凡？人间在劫是不安宁，山在巴南到处旋，山在巴南到处传，守杀二辈救良民，无良不忍那二手劫，屡摧前阵那将返程。十公里贪光普渡，教化万民快修真，感叹众生业障深，流浪生死不知停，法雨水光度有缘，无心之中难知缘。先佛立誓君主道，圆满无明就长生。刀将此行因缘起，使命必大有提升，要此先办七下事，天涯海角就乾坤，缘道自然被点醒，而何见母娘泪眼沉，临在天宫很调皮，红尘滚滚的苦轮，六万年来又倒转，方知天上一母亲，天在地边一平凡，既然今下还母亲，当下呼叫我的娘，母亲寸断泪水奔，生怕儿女不知孝，造灭地林多地狱，受苦心，投胎死生啊，难翻身，无娘无奈才天真，唯独众生化苦轮，世子莫解临病多，凡事因果一时轻，临光病因也逃报，神仙难救，无名人母娘妙法不救仙，此心观照众善心，共叹生命大败坏，杂声将家可应真，恭迎母娘真光彩，应家要持之圣尊，当场观者皆称奇，身带傲气转化平，自然鬼孙皆团队，一零八为龙凤羽，一零八为龙凤亲，为了就是化解书，马不停蹄水母心，风云机会报到
牢房，日夜不听见清音，日夜不听觅清音，天赐荆棘救苦难，地色灰暮转天龙，人族归宗拜皇帝，祭他堂祭灰暮变彩凤，为何如此之神奇，感恩母娘三道音，同大鲤鱼藏烟花，护法龙凤有光荣，金口一开启，自上万神护持得回生，母娘慈悲发香民，甘肉冰石传天音，平易近人看不出，福禄寿喜自在有，福禄寿喜自在有，心系旧迹嘛忙不停，平易近人是看不出，平易近人看不出，唯有法眼头自尊，龙凤麒麟一飘扬，九九归元勤修真，有缘自喜快回眸，即使心善谋欢喜，世道者尽是良善，非道者退步上升，人生本是一场戏，各扮角色各演君，各有使命心奉行，佛道双修要精进，真真假假，假假真，真假假真令知情，欢迎三教来回走，金船开行九万里，九万里。当然，瑶池金母大慈大爱至尊，感恩金母娘娘，感恩。感恩金母娘娘，感恩。好斯卡达玛达卡也是啊，都可乐也是。哎呦，真好，圆满了，圆满。哎呦，哎呦，我都不晓得怎么高兴了，真的是好高兴啊，好高兴啊，孩子，真的好高兴啊。就如你的脸呢，胖的，高兴啊。对对对，就如你一步一步下来。嗯。没有人知道是你，不过我刚才发言出去的，大家都知道了。我这里在发光，脸都是红的烫的，他脸也是红的烫的。那刚刚赵老师连打两通电话来，我就让他听，他觉得奇怪，他又关了机，后来又打进来，觉得他耳朵大概听到了，又打进来，我又给他听，哇，听了很久哎。好了，反应出去了，然后他就心想啊，要找这个来唱哦，唱的很入那个音哈、哦，入那个情感哈、哦，就不容易找。回去，我跟你讲，有心无心你都知道了。
他回去知道，唱出去他就知道，他都知道了。哎呦，太神了！我整身都热热的，好棒哦！好棒啊！这个是鸡声，鸡声不是杂声哦，鸡声，鸡声没有关系。下次的时候，你把那个稿再练好，然后我再帮你把那个做片子做出来，让他再唱，唱了以后录。好，这个真的好哎。好，东西给我，我就唱出来。这样唱出来，不要你钱的，你放心，不要你钱，我们来做。好好，我们来做，把你甩出去。Yes。好高兴啊，唱得好不好？好。你看那小苗那个样子，把小苗照下来，小苗跪在这里，把它照下来，他的摄影跪在这里是。因为刚才里面有讲到啊，跪的怎么样？护法，我有唱到护法那。哎，对，我这样比过去，就比过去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那个样子，照啊，快点再照啊，他好可爱呀！你看那个样子，他的样子就出来。我刚刚在比了这个。他是恩公，他是恩公，恩公，恩公。这个我要把录下来。你给他录下来，录下来，来来来，给他录下来，给他录下来，不要按机，不要对，但是你看他，好可爱呀、啊！你好了不起，了不起，了不起，了不起。这个，我不要再夸了，这个，好可爱呀、啊！我说摸太久了，你管我。我们是不是要告假了？告假了！哦，这唱得好哎！把这个都这样子好了，能传出去，传出去了，传出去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哎呀，好灯！哎，他刚刚那个缝哈，把它剁剁剁，正好他两个电话过来，可能脑袋有点开窍了，好有趣啊！哎呀，他所以他要带我传音，我会知道，他会音给我。他应该就会照唱，我只要绕过一遍，我就知道了。哦，我要唱之前，他们都会下来了。哦，这样子的，他们就去唱。啊，我没有学，他就自然而然，他就出音就出来了。对对，啊，没有关，没有办法。有时候人家想说奇怪，我没有开着，忽然唱起来，没有办法，因为旁边很多邻居的要听。嗯，上面先佛要听邻居，所以我一边开车，有时候一边唱。嗯，他有时候他们。知道，嗯，他们不知道，不是他们，也我们也不是不能说他不懂，就是他们还没有悟到这样子，所以我们也不能怪他，嗯，所以我也说实话，我真的是很慈悲，我刚讲我很慈悲，真的好可爱，折磨你了，你要早见到我，你也不会丢那400万了，又压死一个人，不是劫难可以逃，不是我只有100万，另外一个人，对对啊，但是就是这样丢掉这么多钱。可以救一条命了、啊、也不要丢这个钱了、啊、因为这个劫数是有上面写的三难八劫呀，三代大难，哎，可是你遇到母娘就化掉，那个时候哎，那个时候就是我是肉身，所以有时候没把你牵你们回来，所以留这个经验之中，以后你们来牵，拉得他紧紧的，说我真的我在电话你就听到我就哭，可是我看着他们如此的时候，我又想不可能，你说我现在我真的把你们都拉得紧紧的，你把他们都拉得紧紧的吧。这件事情啊，嗯，之前我在北台那边啊帮忙做那个法会，啊，人家台中的不晓得哪一个，我不知道哪一个师兄，他就写文，写文去攻击那个北台的，那我不知道他的儿子就，因为他的儿子跟我。他也会开笔降金笔，我知道金笔，嗯啊，他也降我的金笔，嗯，降我在做事的金笔，嗯，他说我也是一个莲花儿，就是诶莲花仙子的，嗯，莲花仙子，因为我做的莲花很漂亮，他说称呼我莲花仙子，我可以一天赶好几部船出来，嗯，他吓到，他说我怎么不知道你的功夫怎么那么快。其实他不知道我是你们旁边的石头在，我就走出去给他们。那他就也有降文给我，文在我家，我把它藏着。那人家南部的师兄就写了一张，在说他，在说他。我也知道他文中写的是什么意思，因为我是母娘旁边的，他居然叫我去。先我不要登记哦，不是就事论事，他看不出。我是什么人，那就算了，你不可以叫我去打扫你的卧房，哦，因为我们男女有别，懂吗？你要打扫，你要叫你们家里的人去打扫，你就是不能叫我。结果他那个师兄也不认识他，他居然要叫我，他说他好大胆，意思就是这样子，把
母娘的凤母拿来当做婢女在用。哦，你看好厉害，这个笔写的哈。对，人家高啊，哪一个人写的这个，找这个人去找台中，带我去找他，这才是我的高人。我告诉你，他怎么知道我？他你是我母娘？对啊，他可是见了母娘会吓到。嘿，可是他拿去的时候，他爸爸拿去的时候，他怕他女儿看到被他撕掉，因为我有看到他写。我看到台中什么高人写出这个来，我看到这样子，我心里很高兴。我说，终于有人跟我大冒不平。嗯，知道你是母娘的婢女，母娘的宫女，母娘身边的宫女，不是婢女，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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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女，竟然变成旁边的宫女，照顾母娘的，对，要弹琴的。可是他偏偏不知道，他叫我去打扫。可是我也一样，我没有嫌，我也没有说他不好啊。可是我也去做，你叫我做什么我就做。可是就是有人。开文用现实性寄去给他啊，还用现实性啊，当下他可以查呀、啊。嘿，我就坐在那边，折莲花，哎，就到他说跪太久了。他的儿子就信他看过就递给我看，哦，啊，我呆呆的，我没有看到后面，我就看到前面，我以为是什么又让我发言，哦有，结果我又把那个、哦、上天又在抓佛子了，这就是佛子哦，你知道吗？后来我又把他发言了。我把那整篇文发到天上去。哎呀！后来我唱到最后，我说：“啊，哪呢？找到了哪呢？”他说：“把瑶池金母的凤女当作婢女在用，你该当何罪？”对，但我不知道，唱了在唱了下面，这个要找。你能不能找得到他？他既然能认出你来，他一定会要找母娘，他一定要找母娘，因为他是灵知道写来，的确他灵知道，他这个敢帮你抱不平的这个神尾要度啊，这个神尾要见呐啊，他要怎么办？他也知道是我在谭尊的母娘旁边谭尊的，嗯，他居然叫我去做一些有的没的，我也一样，所以我也是下要弯下腰来做，可是就有人帮我。抱不平，你又怎么讲？就是帮我打抱不平，就是这样子。而且他文拿来给我看，我还不知道，我要跟他大声读给诸天仙佛听。我读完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有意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因为他儿子也是有什么就要拿给我。哎，阿关师姐，快点，你拿打开来看一下，看怎么样？好，那我想说我很忙，拿给我，我想说应该是公文吧。来，就是开始就唱了。啊，唱出来怎么这样子？哎，后来他爸爸来了，就坐在我前面，我就赶快拿给他爸爸。他爸爸看一看，很生气，就撕掉了，因为他不能给别人看。对对，他的确这样子做。对。所以你看，我其实上次我也是要劝化他，我不敢说我去读了，我只要劝化他。我在那边帮忙做事，我一边说，你这边应该有很多龙儿凤女回来，你不能。他把他一些所有的捐的钱帮他儿子还债，那我就很清楚你事情没做错。对对对，我心里很清楚你在做什么，可是我不能讲你，自然有无形的会来。所以难怪我去到他那边，觉得他的仙佛都没有联系，对对，他也没有脸回去天上啊，对不对？对呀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就是。然后拍摄一下。好呀。啊。好像啊。高兴啊！而且他好高兴啊，全部都在笑。啊，完成了，当然笑啊。还不是这个嘞，还不是这个嘞，你今天得了多少？我不要跟你讲了。我也要学撒娇了，我也要学撒娇了。啊。好呀。我今天我刚刚好。要厨房来了，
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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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好像哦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笑得不得了，好喜啊，好高兴哦，好高兴啊，真的一天都在笑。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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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是我的脸蛋，胖胖都是，你看，哎呦，这个小孩也是，哎呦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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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跟什么来准备了什么的？我怎么这么叫狗毛什么什么的？有什么狗毛什么的？什么这什么什么那个什么的什么兄弟啊？